你可以和我握握手，那是我的前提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我要在这里放一个爆炸长书。醉酒当歌。我给你喝。会离开我，也不会死去。该召集青铜圣衣的勇士，推翻邪恶统治了。石头，种土豆这个技能很实用，相信我。我来自斧头帮。别人都把我唱歌叫地狱咆哮。
旋风斩。稍等，有些晕。光明，雷便是光，电便是光。大地在颤抖，熔岩在怒吼。狩猎开始吧。会离开我，人们总说我横冲直撞，不会死去，殊不知我早已备好退路。
你的技能。从今往后，我便是大萨满的剑，大萨满的盾，不再是那个一无是处的哥哥了。来了，走近点儿，让为师好好瞧瞧。大海的深处有可怕的东西，正在窥视我们的世界。该召集。大海的深处有可怕的东西，正在窥视我们的世界。你来了，看我瘦成一道闪电。不会离开我，也不会死去。
光明，雷便是光，电便是光。贤则只用之以识时务者。成功等于努力加方法加赞。贤则智慧之印识时务者。人们总说我横冲直撞，殊不知我早……我有一个丈夫，两个孩子，还有一堆大锤子。召集青铜圣衣的勇士，推翻邪恶统治了。等于努力加方法加赞。你来了，走近点，让为师好好瞧瞧。
长树。我心坚若磐石。也不会死去。我有一个丈夫，两个孩子，还有一堆大锤子。横冲直撞，殊不知杨流将指引我们。我没抄技能，神的事。学会众多魔法不仅靠苦练，关键还要有一套神奇的库洛牌。嘿，我听见你说我个子小了。你的敌人沉迷魂能，需要电疗。
把这赤牛汤拿去给门外的侍卫吧，我吃饱了，扔了可惜。你可以叫我诞生，我以后会从蛋里生出来。祝福，吾乃西族王罕，三府之内无不可胜之人。我没唱。用雷的角色一个就好。是时候删掉雷之灵了吗？吾终将裂土为王。愿灵犀之声为我族战士加持，百战不殆。我说要有光。我不是英雄，但我能让英雄们归来。你以为你是什么人，还妄想超越我？不过是个羸弱的哥哥罢了。
在。吾乃西族王罕，三府之内无不可胜之人。电光在我指尖跳动，电光在我指尖跳动。也不会死去。愚蠢的父亲啊，你看见了吗？吾终将裂土为王。西族王罕，三府之内无大地辽。愚蠢的父亲啊，你看见了吗？吾终将裂土为王。
狄维，你来了，走近点儿，让为师好好瞧瞧。